灵动感应到了万物变化之后，他的体内那道光明如同破晓的曙光，绚烂而神秘。它不仅照亮了四面八方，更在灵动的丹田中召唤出了另外9道祖符的符影，加上光明祖符，足足有10道祖符，每一符影都蕴含着神秘古老的不同属性力量，散发着金色、银色、黑色、白色不同的光芒，在灵动体内悬浮游走，仿佛10颗璀璨的星辰，在这片神秘的星空中引领着无尽的玄妙之法。10道祖符之间相互辉映，时而碰撞，时而融合，激发出的能量波动让这片神秘星空都为之微微颤抖。灵动能感受到祖符中蕴含的10种力量：寒冰、雷霆、火焰、生死、洪荒、黑暗、吞噬、空间、时间、光明。他们在星空内咆哮争斗，又在不断地尝试着彼此的融合。就在灵动沉浸于这神秘星空力量的感悟之中时，光明祖符突然再次爆发，那道光明变得更加耀眼璀璨，如同亿万颗太阳同时升起。在这股力量的冲击下，整个神秘星空变得无比的玄妙，从而激活了神秘的力量。一般在这片浩瀚神秘星空的深处，一道光影自那飞射而出，直没入灵动的眉心。这道光影似乎是一把开启神秘星空秘密的钥匙，瞬间开启了10大祖符的某种封印，一股前所未有的力量自神秘星空中逐渐的苏醒，似乎这股力量已经远超灵动所能想象的程度，而且这股力量或许才是10大祖符真正的力量。这力量更是能够轻易地掌控这片神秘星空的浩瀚磅礴能量，只要愿意，便是能够让无数星辰崩碎炸裂。乾坤颠倒灵动的意识在这股力量的冲击下为之一震，他震惊于这突如其来的强大到无可匹敌的力量。那道光影很快便是出现在了身前，随着光影的渐渐消散，一位身穿星空色彩衣袍的老人浮现而出，他的神情充满自信，不仅拥有深厚的修为和智慧，那一双眼瞳更是深邃到星空深处的星空之眼一般，给人一种无比神秘之感，只要眼睛一眨，便是能够催动星空般的浩瀚力量。你是谁？面对着带给自己有着极强压迫感的这位老人，灵动也没有因此而有松动的神色，反而勇敢地面对对方。不过那位星空色彩衣袍的老人早已经看穿灵动对自己的那一份芥蒂，当即微微一笑道：你就是将10大祖符吞噬炼化之人，气度倒是非凡，面对我这等实力的存在，竟然都不带眨一下眼睛。见对方并没有将自己的名字说出来，灵动也是并没有追问，毕竟人家不说也不能逼问对方。如今自己又在炼化吞噬光明祖符，现在又出现了这么一位来历不明的老人，只是要静观其变了。呵呵，小兄弟，你大可不必这般对我有所戒备，因为我可不是别人，而是一直都在你身边的10大祖符。此话一出，直接让灵动的身躯都有所动摇，面露凝重之色。这话是什么意思？这位老人是10大祖符不成？可10大祖符此刻明明都在自己的身边，而且也没有出现什么异变。这老人说自己就是10大祖符，究竟是什么意思？灵动有些想不明白对方的话，但对方早已经看透灵动心中的疑惑，然后又开始解释道：你可以把我理解为祖符之灵。祖符之灵这4个字让灵动有些震惊起来，因为此前知晓一些祖符的信息，只要集合10道祖符就能够召唤出祖符之灵。如此看来，这位身穿星空色彩的衣袍老人就是……难道刚刚竟然有着如此的强大压迫感？也不知道对方是好是坏，如果对方愿意的话，就算灵动身怀10道祖符，也定然不是这位祖符之灵的对手，更何况现在还没完全的吸收炼化光明祖符。小兄弟，不必紧张，既然我是祖符之灵，那么我们之间的关系你可想而知，只是没想到你会这么快就收集到了10道祖符，倒是称乎了意料之外，看来你的潜力非凡啊。前辈，我如何称呼你？知晓了眼前这位祖符之灵后，灵动的脸上也没有了一丝戒备，毕竟他说的没有错，跟在自己身边的这么多年的祖符应该不会是敌人，因为在灵动的心中，祖符便是让那个他成长到如今这个地步。小兄弟，你就称呼我祖灵就好可以了。祖符之灵倒是语气平和，一点都没有那种觉得自己很强大摆起高高姿态，这倒是让灵动有些好感。好，祖灵，你怎么突然间就出现了？难道真的是集齐了10道祖符的原因？灵动疑惑道：祖灵则是点点头，不置可否道：没错，虽然你还没完全吸收光明祖符的本源，但也能够让我彻底的苏醒。上一次你不是也见识到了祖符的启示？听祖灵这么一说，灵动倒是想起了之前在天域的时候一不小心触发的那个神秘空间，难道那个就是祖符的启示？祖灵，那祖符的启示代表着什么？那时我感觉到其中的每一道光点都是蕴含着无穷的力量和智慧，仿佛那些力量已经达到了让我都无法触及的高度。这也是灵动心中的一种疑惑。当时那个神秘空间的出现虽然让他无比的震惊，但是对于他来说却是十分的疑惑好奇。此时祖灵则是淡淡的一笑道：你应该听过说聚集10道祖符便是能够召唤出祖符之灵吧？
灵动缓缓点头，的确他是有所听说的，当时还是半信半疑的状态，可是现在却是不得不信了。你知道10道祖符的来历吗？祖灵语气变得敬畏起来，能够让如此深不可测的祖灵都感到敬畏，足以说明10道祖符来历怕是极其的不凡。当然，灵动也非常想知道这10道祖符究竟是什么来历。今日也能在祖灵的口中得知一切了。祖灵似乎酝酿了片刻之后，他终于开始讲述着祖符的真正来历。你是不是听说过大咒只有9界？但其实不是，在9界之外还有那些神界域，在这些神界域之中，不管是大道主神还是造化主神，都是有着诸多，他们都是一方神界域的大能。但是你又可知，在大道造化之上还有无上。无上，对于这2个字，灵动对其也是了解的极少，但对无上的概念似乎也有一丝轮廓，那便代表着大咒的传说级别。难道听祖灵这样的话语，灵动自然也不傻，也听出了其中的意思。没错，虽然大道与造化在当时的天古纪元中诞生了很多主神大能，但在传说中的无上却只有寥寥的5位。这5位，每一位无上都是拥有着改变一切法则的存在，他们皆是站在大咒的顶点处，任何万物生灵神灵都逃不过无上法则的改变。万物生灵神灵都视为他们是信仰，是传说，就算是造化规则，在法则的面前都变得小巫见大巫。而且之所有只有5位无上，那是因为这是来自大咒的秩序。这5位无上之中，有一位便是祖符的初代主人，世间万物都称他为无上神、符神。无上神、符神。灵动一听到这个名字的时候，整个身躯都开始情不自禁地颤抖起来，就连神魂都似乎想要脱离而出，体内的血液以及神元之气都极其的沸腾，仿佛是听到了什么让他们都惧怕的东西一般。原来祖符的初代是那大咒传说中无上神之一的符神。灵动恍然大悟，难怪祖符中蕴含着如此神秘强大的力量，原来是那位符神之物。但是在符神手里的时候，祖符可不止这一点力量，因为在他手里时不存在祖符，而是神符。祖灵继续道出关于祖符的一些来历信息。神符，那是一个什么样的存在？我如今集齐了10道祖符，也只能激活了祖符之灵，至于那神符又如何激活？在知晓了比祖符更强大的神符之后，灵动那一双无比冷静的眼眸中都掩盖不住他对神符的渴望。因为在灵动自进入神器联盟后，被炼化成玉灵玉魂后，他开始对自身的力量有着严格的要求，那就是让自己在神之路中走得更高更远，甚至希望日后能够突破天位桎梏，达到那大咒的最高境界，主神的领域。只有让自己变得更加强大起来之后，只能在这个充满危机四伏的诸神万界中站住脚跟，就不会被炼化成人不是人鬼不是鬼的样子。那样的存活已经成为了灵动的噩梦。这一次难得在萧炎以及丹神塔塔主的帮助下重新凝聚出了新神体，使得他们又有了重生的希望，所以他们将会对更强大的力量有所坚定的追求。他们要不断的磨练自己，特别是对于几年后的万界圣子争夺战，那能够触及大道机缘的机会更是无比的期待。呵呵，小兄弟，看来你很需要更强大的力量啊。不过你放心，既然你是祖符所选定之人，那么你的天赋自然超乎寻常。至于为何神符变成祖符，这说快来话长，那是关于一场天古浩劫的噩梦，日后我会慢慢的告知你。如今你的确需要变得更强大，才能让祖符重新获得真正的力量，再次将他们蜕变成神符。当然，想要将祖符变成神符，你还需要最核心之物。祖灵讲到这里，那一双深邃的星空眼睛看了看灵动，后者也是在这片刻间知下了祖灵所说的那一物是什么。当即灵动便是催动神力，将体内的那一道祖石给召唤了出来。此刻祖石一出现，便是伴随着一阵颤抖，而后一道温和的白光自祖石中缓缓飞出，悬浮在其面前。光芒之中隐约可见一枚极为古老的石符，以一种极为玄奥的波动缓缓地散发出来，光团震动，隐约间仿佛是古老的号角声传出。而在那些号角声传出时，石符上空光芒涌动，隐约间仿佛是浮现了无数道古老又神秘的身影。这些身影气息如虹，仿佛凝聚了无数万物生灵的意念组。凝望着眼前的这一物，却是让他想起了很久很久之前的画面。当年的天古浩劫之后，曾经属于你的神物竟然都全部被封印了力量，不仅是神符，就连祖神石都变成了如今没有一丝无上神韵之气。难怪。祖灵看到了灵动召唤出来的祖师之后，变得明白了一切。一旁的灵动则是听着云里雾里，虽然祖符跟了他很久，但是对于祖符的真正来历却了解不多。这一次要不是祖灵告知了他一些祖符的来历信息，他恐怕还无法知晓祖符的来历。
竟然是如此恐怖。祖灵，无上神韵之气是什么？所谓无上神韵之气，便是大周神物原本的真正力量。如今你的祖师上没有一丝的无上神韵之气，那么你就无法激活出10道祖符真正的力量，那就是让祖符再次蜕变成神符。如果你无法激活10道祖符的真正力量，就算你吸收了光明祖符本源，也无法让你冲破天位神的领域，触及大道，那更是不可能的机会。祖灵倒是对灵动没有任何的隐瞒，将如何将祖符蜕变成神符的方法也告知了灵动，因为祖灵也知道自己的存在应该就是要带领眼前的这位被祖符选中的传承人。难道说无法激活10道祖符的真正力量，那么我也将会永远的止步于天位神领域？灵动暗自喃喃道。对于这样的事情，灵动可不会去接受，因为他要变强，变得更强大，不然他来第1等级世界也就没有任何的意义了。当年离开千元界，为的就是让自己在神之路中走得越高越远，当然也随着灵动的实力提升，唯有诸神万界的神之资源，方才能够让灵动的神之路有着提升的趋势空间。祖灵，有什么办法吗？我不能止步于天位神领域，我的目标是大周的主神，我一定要迈入大周的最高境界，主神之路乃是我追逐的目标。灵动此时也用恳求的语气，希望能够在祖灵的口中得知一些变强的方法。